动力符合我所达到完全的动力。起的赶紧玩的，有时代的哦，没有，我前几年有。你我都在温过啊，这快点夹卡点好。讲家的头。好，他已经面板灯，这机里啊。没有经过我同意就排课，我刚刚不是70岁就不能见课了吗？他说特殊人物不可以。个人该用什么夜思，你的是异类。异类。对啊，我。啊，因叫你去上山嘛是教这。系啊，也是农即机啊。摆囡仔敢有人要学啊？有啊有啊。都用新的了，可以啊。可以。我这一台叫锤刀式碎枝除草机，所以它两用的。我等下我给你看里面，它里面是36支刀片组成的。有没有看到它的刀片？高雄县第一座农业机械化推行中心落成典礼最近在大寮乡山字顶隆重举行。省农民厅副厅长徐水泉、高雄县长林渊源分别为这个中心剪彩及起药。徐副厅长在会中指出，为了适应时代潮流，加强农业增产，加速全面推行农业机械化，实为现阶段台湾省农业政策的重要课题。这就是请公司来教他们使用这些机器。那时候六龟才刚开始开始在使用这些。但是等我长大学回来之后，已经慢慢有点没落。像网络上买一台3000多块，你要怎么跟他修？这一颗化油器1000多块，你心脏去网络看，心脏网络上800、1000的都有。你要加工资就2000。他来的时候一台坏掉了，修2000，他要修吗？他也是面临一个问题，他才买3000多块。我们最近山林有一家农机行，离我们这边大概10分钟的路程。如果远一点就要到旗山。有时候老板他忙了之后，你就要等很久。他不会说我现在拿去，他马上帮我解决。他会说你放着，可能有时候甚至像我第一次拿去3天都还没有消息，那你工作就要 delay 3天，其实没有办法。然后后来才发现说，其实有些时候是简易的啦，比如说最常就是你化油器塞住了，对像这一种如果你自己会修，你就不用拿去农机行。就是他们就是必须要学会自己的机器如何保养跟长期存放，这个是，然后机油什么那些简单的东西，这是未来都要做。以前的农民很多都会自己做。奇美社大他们可以扮演现在老师的方向本来就对的，他自己也讲，他这种东西学就是要把自己的东西学会，其他的东西你再怎么做也不见得会。他现在就是要跟农民沟通的一个观念。像老师那边看，你要是看完之后想一下，回来再想一下，如果不清楚、不确定，再回来，因为我自己有机器嘛，我再回来做一下、修一下，我就知道这个技术适不适合我用。所以你要学人家的东西，还是要回到一张白纸去学。奇美社大是因为他们社大有社大的交流嘛，他们去参观的时候看到我在教他们农机修务，所以他就一直说这边也要开一班。这个农机班对农民是真正有用。为什么真正有用？因为农机在田里坏掉，你又不能停下来，对不对？自己会，他自己动手简单修一修，他就开始修，他就会好。再不行，他会打电话给我，我告诉他怎么修。在讲不清楚的时候，我叫他拍照给我，用视讯，我们视讯再连接，这样他就可以把它修好。
马上修好。我现在78，我们家大概民国40几年、50年那个时候，他就买耕耘机了。以前的农机坏掉，那个农机公司就会派技术员来修嘛。啊，但是那个时候我就比较鸡婆嘛，比较好动，所以他们在修，我都会在旁边跟他乱动，啊，动到最后就慢慢有那个兴趣。40年练农校以后，大概我48年我就买农机，啊，那个时候是高中，买农机以后，我就开始一直在学农业机械。民国58年到屏东农村来农机训练中心做农业机械训练，啊，就一直待到现在，其实说我在教这个东西，我看到农民很高兴，我心里就很高兴。除了这个推的我们还会用到就是割草机，背部式的割草。最多农民使用大概就是这种背负式的割草机，因为它行动力比较方便。可是就是人背嘛，就是耗劳力。对。刚刚用推的，我其实根本就上步这样走，当然你手还是要用力去控制机器。可是你背这个我等一下会背这个割给你们看，你那个时间就差很多。然后很多人不喜欢这种割草机，就是女生很容易发不动，你就要拉很多下。所以其实我有一台电动的好处就是你根本不用这样拉。一开始上这个农机班是想说，那我至少对这些机械能有一些简单的了解，对。然后如果有时候我发生故障的时候，或者是说我不会修没关系，但是我要知道我要怎么做维护跟保养，让它尽量不要坏掉，所以才来修这个小型农机班的课程。刚刚会说我已经来农机班至少上了4、5年的课，其实到现在还只是有点基础而已。为什么？因为其实我们完全没有概念，所以你等于是要从完全不懂到自己慢慢去摸索。那老师其实讲的东西很多，我们也不太可能马上就记得起来，所以它有点像是实作里面在慢慢去累积自己的知识。它的特点是它都很实用，跟学校学的比较系统性理论的那种东西不太一样。像我以前工作到一半机械故障就很丧气，甚至还会生气说因为工作做不顺嘛。现在不会故障没关系，就先摆着。然后现在比如说下雨，午后下雨的时候，我就在那边拆农机，自己就会维修维修好，我明天就可以继续工作。等于是我在我的工作上不会 delay， 然后我会有很多东西是我自己可以手动 DIY 去修复，也不会造成浪费你就不用真的就是东西坏了马上丢掉，又买一台新的。对，我觉得这是生活上啦，如果你会有这些技能，我觉得是蛮好的。那目前台湾的这个农业耕作形式，它其实是需要一定的那个农机投入。那当然在农村也有一定的分工嘛，这个赚取的利润绝大多数是来自于自己的还有家庭的这个劳动投入，通过投入这些时间换取他的那个报酬的一种工作方式。就是他的那个成本是非常的敏感的一件事情，能够减少支出，相对的它就是增加他的这个收入。这是一种这个劳动力非常密集的一种产业方式。那他工作是一样接着一样，我草除完了，我可能就是要整地，然后可能就是要施肥料，可能就是要下种，他一样接着一样。所以你今天在除草这边卡住了，他后面的工作就没有办法。这个对于刚刚提到这个时间非常这个珍贵的农民来讲，这是一个非常大的这个干扰。所以假设农民他可以自己就我东西坏了马上修好，我继续上工，我的这个工作可以按照我规划方式
进行下去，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老师也面临即将要退休，所以我们就有办了一个师资训练班，就是让你觉得你有兴趣，或者你想要更了解，或者是你有曾经想要成为也是授课讲师的人来上这个师资班。那这师资班结束之后呢，我们就把课程上课模式改变。现在就是说，上过师资班的人，你就等于是等同助教。然后呢，现在每学期上课开始由助教先来上1个半小时的课，那我们会分主题、分类别，让助教自己去选。好，你就要把握你想要讲哪一个区块，然后让你来授课，然后老师在旁边可能会就观察你助教授课的方式。好他会给你一些指点，或者是说老师会做一些补充，如果我们助教不知道的。那为什么会用这样的方式？是因为我觉得很多助教像我一样，并不是机械背景出身。那由我们来讲解，学会了来讲解，它有个优点是说，我们更可以知道学习者要怎么讲，他们才听得懂，因为我们毕竟是过来人。对，所以用这样的方式可以让大家更能够经营这个社区。像梦之他现在是农技班的储备师资。那很多年前我去这个奇美社大访视的时候，其实就有听他讲过，就是说他刚开始跳进来学这个农机修理，那他发现说，他这个一个台大园艺系的博士班的学生，然后来到农村做农事，那他很想跟旁边的做惯行农业的老农说，我为什么要做有机农业哈？可是其实就打不进去哦。那但是通过一起修理的过程，那这些有机的农法也在那边开始有了一些交换。好，那你推动的就已经不是修理哦，就是你可能在那个过程，第一方面情感的连带，然后人跟人的连带，然后甚至观念跟想法，怎么样农业比较能够永续的连带，可能都被展开来哈。在我中山大学这边，我负责的大学社会责任计划里面，我们也去学习，然后把英国创意艺术大学永续设计中心，还有他们所协助做起来的这个在地的这个修理咖啡馆哈 ，Farner 的修理咖啡馆，他们所导入的一些计划，这个方法，包括去计算我们通过修理活动，我们计算多少吨的东西哈，我们没有让它变成废弃物哈，我们通过称重，让我们知道我们救了多少东西回来。那也通过导入碳排放计算器，这样去计算说我们通过修理省下多少碳排哈。在全球过去大概这12到15年之间，其实有一个越来越强的这个人们想要自己修理东西，那自己做东西哈。制造者运动等等，制造了空间的兴起。那当然就是在一些国家，他们甚至已经回应越来越多人草根的行动里面，希望要求有修理权，那甚至修理可以退税等等。这一个结合我们刚才说的延伸生产者责任，其实在国际间已经变成一个非常重要的趋势。那所以我说我们奇美社大农机修理班是走在世界的潮流尖端。Yes, I've become aware that there have been some conferences that have been held where farmers are coming together around repairing and so-called hacking agricultural equipment. And this may be part of a reaction, at least in some part, to some manufacturers still building in product obsolescence into some farming equipment, in that making it difficult for the users to repair the product. So the right to repair is a movement that's not just within the electrical and automotive sector, but I believe is also coming into this sector. And I think one area that might be an opportunity is that I'm sure many farmers are used to making do and mending, and so they're used to finding ways to repair their machinery and equipment. But where the opportunity might evolve more is potential collaboration between different groups, maybe physically coming together in Facebook groups to share the knowledge. I think this may be a new opportunity to develop new spaces to enable that collaboration to happen.
because a lot of agriculture equipment will cost small farmers a lot of money. So they want to extend the life of those products. So they need to learn how to repair the products. And it may mean that the knowledge may be outside of the farming community. And they may need to access people with knowledge of electronic repair or mechanical repair. So there's this broader opportunity for perhaps interdisciplinary repair approaches. 那另外一个，我想，可以称为就是资本主义它带来的一种鼓励消费，甚至鼓励丢弃的这一种文明，让整个，就是修复这件事情被忽视。就像我小时候那个锅子坏掉，不要说锅子坏掉，鞋子坏掉，那个都是要修的。可是其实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就是这一种跟着这个修复的这些职人基本上已经在农村消失了。其实这个我们在农村非常有感觉。比方说这个修这个厨具的修那个锅子的，它会有一种声音嘛，那种声音来我们就会知道。然后修什么来就会有一种它的那个声音。很多年来农村已经听不到这种声音，然后不知不觉大家就已经习惯那种坏掉了我就丢掉。就是第一层，它修理绝对是有环保的意义环境保护的意义。我们把东西阻止它进到掩埋场那也可以减碳，然后也可以省钱那第二个，它真的就是回应了人们的需求。那么不管是在农村型的社区大学，或者是在这些人口老化的农村地区帮这些比较孤单的阿公阿嬷解决问题，他们不用等到他们的小孩假日才来帮他们带东西出去修。那或者是像我们在第三个就是我们看到的就是我们可以通过这个更强化的社区的这个连带人跟人的关系，就生态环境的永续社区的角度来讲，这个社区里面如果有越来越多的 maker， 我们有更多有机会出现更创造性的解决问题的方法。那包括我们想要推的更多东西可以循环使用这件事情来讲，这个 maker 的文化跟精神也非常重要对。现在我在计划说，我们是不是能够把这个修复的那个做一个修复的影片，播在那个网络上，播上去以后，大家就去点出来就是那就更容易传承下去了。技术是经验的累积，控制力的，对不对？所以经验越多，你的技术就越好。所以技术2个字叫经验的累积嘛。谢谢大家。谢谢老师。